我们住的酒店隔音也特别差，我在屋里练段子，隔壁投诉我不好笑。我去请教了一个前辈，他告诉我不好笑的话就加音乐，然后我也就准备了一段。音乐呢，首先你得有一个乐器啊，都认识吧？对，是萨克斯啊。它的演奏方式呢是这样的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先讲一下乐理啊，这个呢叫笛子，这个节奏叫打笛，这是笛打笛打笛，是一个4/3拍啊。这个不是我弄坏啊，因为它本来就是2节拼在一起的，每个人都可以拔出笛子 ，everybody。